不应该下单的时候。对于投资者来说，买进股票就是为了卖个好价钱，就是为了赚钱，但投资股票绝非容易事。炒股票就像做买卖，有很多规矩和诀窍，譬如卖香烟要看市场变优劣，什么烟畅销，什么烟滞销，香烟的质量如何。万一进了条假烟，就是卖出10条真烟还得蚀本。所以香烟经销商和烟贩在进货的时候会非常仔细。一，大事不好不下单。抛开指数做个股的说法一度很流行，但事实证明这是行不通的。梦想市场不好的时候，自己手中的股票仍在上涨，就像梦想瓢泼大雨中自己脑袋上面的那一块是晴天。当然有人会说巴菲特就是长期持股，但巴菲特也长期不看盘，如果咱们也能做到长期不看盘，也无所谓什么时候下单。如果忍不住要看盘的话，那么做个股先得看大事。二，对没有未来的企业不下单。一家企业有没有未来很重要，对于有未来的企业而言，它的发展轨迹是芝麻开花节节高，即使市场暴跌，对其的影响也不会太大。苏宁电器仍然会卖出很多家用电器，万科仍然会建造和售出很多房产，贵州茅台的名酒仍然会远销千里之外。而对于没有未来的企业来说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它的业绩会越来越差，经营会越来越困难，过的是有今天没明天的日子。三，未经研究不下单。深入研究过的股票，自己心中有数，心中有数，手中就有准。如果仅仅靠听来的消息，再怎么言之凿凿，信誓旦旦，只要股价一跌，马上就慌神，再一跌，就开始怀疑消息的真实性，继续跌的话，就自我否认消息，最后割肉出局，卖了个地板价。只有经过深入的调研，把消息变成信息，变成自己研究之后确信的东西，才能成为值得信赖的投资参考。四，对有硬伤或有疑问的企业不下单。应该尽量回避有硬伤的或有疑问的企业，比如业绩烂得一塌糊涂，公司会否重组，大笔应收账款怎么处理，涉及巨大金额的诉讼还没有明确结果，这样的企业还是远离为好。股市里古树参天，巨木成林，何必非要吊死在这棵歪脖树上。五，短期内暴涨过的股票不下单。连续暴涨过的股票多半已经不便宜，买入之后多半会下跌或盘整，没有必要在里边跟它硬耗。六，股价处于下跌趋势中不下单，这一条不是绝对的。如果您是在效仿巴菲特，完全可以在下跌中持续买入，但这要有三个前提：一是企业要有很好的未来，二是股价已经低于企业内在的价值，已经是便宜的柴禾，就不妨捡一点；三是买了要拿得住，别等到地板价的时候，心里一慌，全都割了。如果我们做不成巴菲特，那还是等趋势改变，与其逆势而上，还不如顺势而为。七，情绪冲动不下单。情绪不好的时候，尽量不要做交易，心绪一乱，头脑一热，心里一慌，手头一痒，结果往往是一败涂地。下单之前，先要问自己，操作的决定是来自理性的判断，还是来自情绪的波动？如果是情绪不稳，就先离开市场，让自己的心情平静一会儿。八，未设置所谓不下单，未思进，先思退，先保本，再赚钱，先图生存，后谋发展。所以，在决定自己想要赚多少钱之前，先得确定自己能够赔多少钱。毕竟，前者是咱管不了的，后者是咱自己能控制的。九，向上空间小于30%不下单。经常有人去搏几毛钱或者10%的反弹而火中取栗，仔细想想，这样做实在不值。若火中有金子，不妨冒冒险，那叫真金不怕火炼。若火里有颗栗子，即使是糖炒的，也不值得伸手。再说深一些，如果一个人一辈子都在搏反弹，他这辈子能得到的最多就是反弹，成不了气候。十，没有胜算不下单。把前面9种情况想明白了，胜算也就出来了，该不该动手指头，心里也就有数了。孙子曰：夫未诈而妙算胜者，得算多也；妙算不胜，得算少也；多算胜，少算不胜，而广于无算乎？你算过了没有？如果事先不算，事后会损失无数。遗憾的是，大多数投资者炒股票不像做买卖那么认真，很多精明的生意人只要一进股市，马上便失去了做生意时的谨慎，昏天黑地折腾一番，特别是进货的时候表现出来的狂热、盲目和冲动，
实在令人瞠目结舌。